今天开始示范的时候，突然想把电吉他拿来弹。这堂课我会用电吉他来示范。音阶在电吉他上面跟在木吉他上面，它们的应用方式是一样的，但是它们的操控方式不太一样。这堂课里面我会介绍用手指头的拨弦，以及用 pick 来拨弦。我可以对应到木吉他，也可以对应到电吉他上面。但后面还有一个部分，就是要用左手跟右手同时来控制住你的吉他弦，不要发出杂音。这个部分比较对应到电吉他的弹奏。如果你想要成为一个可以表现旋律的吉他手的话，音阶是吉他手一个非常重要的工具。的确，有些特别的吉他手不靠音阶的观念就可以把旋律弹得很好。对于这样子的人，我也蛮羡慕的。但我还是建议一开始从音阶切入，弹奏到一定的程度之后，慢慢的你就可以内化，比较靠直觉来演奏。现在我要来介绍咪型音阶的弹法。练咪型音阶这个指型，重点是在于把整个音的相对位置记起来。这个音阶的型在第五弦有个数字一，我想把这个数字一暂时定位在第五弦的第七格。这个音是ABCDE 的E，就是现在画面上我用中指按的这个位置。参考这个图形，你会知道第五弦第七格这个音是数字一，这个是七，这是六。那往第六弦的方向看，第六个音的隔壁就是第三个音了。这是三，这是四，这是五。你可以去对照一下这个图形，来推算一下第四弦。刚刚已经知道这个是第五弦，这是数字一，所以在第四弦上面，这个是二，这是三，这是四，再来，在第三弦，这是五，这是六，第三弦就只有五六这两个音，第二弦这是七，这是一，这个是二。这是三，这是四，这是五。这个咪型音阶的所在的这个位置，由于它的数字一对着刚好是对在指板上面的音名一这个音，所以你可以说它是一大调音阶。但另外它的这个数字六对的是降低这个音，所以你也可以说它是降低小调。或者是说它是升 C 小调也可以，所以这个音阶在这个位置分别是吉他的第四格、第五、第六、第七这四格，在这个位置它就是一大调也是降低小调。我们现在来练习，我用小指来按这个数字一，你不一定要跟我一样，你可以用无名指，用哪一只手指头来按哪一格其实没有硬性规定。等一下弹的时候，我要从低音的这个数字一一路弹到整个音阶的最高音，然后倒着弹回来，往低音的方向弹，弹到最低音还不停，再回来弹到这个低音的数字一。我示范一次。这只是众多弹音阶的方法之一，你也可以用你的方法来弹。但是我想要提供一个建议，就是希望你在弹奏音阶的时候，尽量把每次的结尾最后一个音停在数字一，这时候这个音阶就会有大调的感觉。如果你每次弹奏最后都停在数字六，这样这个音阶就会有小调的感觉。接下来我先示范右手用 pick 来弹，跟刚一样的咪型音阶，一样从低音的数字一弹到最高音，再弹回最低音，再弹回低音的数字一。弹奏的重点是保持下上下上交替的拨弦顺序。当然，进阶的时候有很多的弹奏就不需要依照这样子的规则。在一开始练习的时候，
我还是建议以下上交替来拨弦，开始咯。第一个音往下拨，再来往上，接下来我要示范用手指头来拨弦，有的吉他手会从头到尾都用拇指来拨弦，我的习惯是用拇指搭配食指、中指跟无名指。由于这个弹法非常的多元，在这里就介绍我常用的弹法。有的时候我也会这样弹，也有可能这样弹。接下来我要示范的是弹奏E大调的咪型音阶，在弹奏的时候同时加上右手的闷音跟左手的闷音。所谓的闷音就是把不弹的弦控制住，把手指或者是指腹手掌压在弦上面，使它不要发出杂音。这次的练习我会从最低音开始弹，也就是数字三这个音。在弹数字三这个音的时候，靠近指尖的部位是把第六弦压紧的，指腹的其他部位则是把第五弦到第一弦都闷住。现在画面上看到的我这个姿势，如果我把六条弦都刷下去，只有第六弦会清楚地发出声音。好，我现在弹第一个音数字三，下一个音数字四，我要往上拨。当我中指按下去的时候，食指保持闷音，再来小指。当我要弹第五弦的音的时候，我的手掌要顺势的往下，用右手的手掌来闷住吉他的第六弦。接下来我要先弹第五弦的最低的那个数字六，我在弹第五弦的时候，我的左手指腹一样要闷住第一弦到第四弦，所以现在的情况是，我左手的指尖压住了第五弦，但是第六弦由右手闷住，第一弦到第四弦是由左手的食指闷住。有的时候我也会利用左手的指尖稍微顶住第六弦的侧面，这样也有帮助闷音的效果。好，现在我要弹第五弦的这三个音。一样，当我弹第四弦的时候，右手的手掌要顺势往下移，闷住第六弦跟第五弦，然后左手一样以食指的指腹闷住第一弦到第三弦。所以现在的状况是，左手的指尖压住第四弦，但是一到三弦由左手的指腹闷住，五到六弦则是由右手的手掌闷住。依此类推，弹这个音阶的六根弦就会有六个双手的相对位置。我现在要从低音的数字三开始弹起，弹到整个音阶的最高音。
个角度再看一次。